这宇哥对比了一下兰特和库里这赛季的表现，出场次数兰特比库里多，进攻方面得分比库里多，效率比库里高，三分球命中率比库里高，他球队老二啊。那球队二当家跟大当家比，这本身他就是因为各自面对的对抗以及环境的不同，就导致他俩对比是没有太大意义的。就好像当年加索尔那表现进攻效率还比科比高呢，你能说他比科比强吗？那甚至斯科蒂皮蓬他的进攻效率比迈克尔乔丹都高呢，那有啥用啊？那斯科蒂皮蓬投的都属于是迈克尔乔丹他卸了重重包夹之后分出来的简单回合呀，所以你讲这个二当家和大当家比没有道理。组织方面兰特场均助攻也比库里多呀，组织方面啊，这个因为克里斯保罗嘛，那库里欣赏保罗，那保罗这种组织才能的话，一旦说引入球队也会对球队带来实质帮助。库里懂得尽可能兼容并包，其他人如果有优势的话，那么将其引入自己的团队，那么这个团队就会变得更强。所以库里是有这种容人之量啊，那宁愿说自己牺牲了组织数据，但是引进保罗对于团队有利，库里就会双手支持。那杜兰特今年他为什么助攻高？之前他高吗？之前保罗在队呢，那杜兰特有点彰显自己了，撵走了克里斯保罗了嘛，那现在他当然助攻多了，但对于团队是好事吗？不一定是好事。防守面方面库里更是不如兰特呀，老被点名啊，老点名这个一号位通常来讲没办法，因为你的个矮啊，你在球场之上你属于是身体相对来说最单薄的那么一个，那如果说人家选择错位单打的话，毫无疑问会选择你这个错位嘛，那这一点是不奇怪，联赛当中基本上组织后卫都容易被对方错位针对，所以说防守老被点名。那兰特之前你看面对卡尔特人塔图姆不点他吗？一样点他呀，而且杜兰特他现在防守这个体格也实在太差了，没有对抗，你防守到底谁好不一定啊。球队战绩兰特也领先的，那是布克领先，那你说兰特领先你咋不说格林斯阿伦领先呢？那阿伦表现不差不差呀，是否说明库里这赛季的表现被兰特全方面包围啊？这不叫，他俩其实已经不在同一个赛道了，库里是老大他是老二，不在同一个赛道了。点赞加关注，感谢您的支持。